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然后说，我是赵然啊。今天我们继续来聊车，来聊聊，林肯的全新飞行家啊，看看这一款车在同级别啊竞争对手当中啊，它的竞争力到底怎么样啊？那么既然说到同级别竞争，那我们首先来聊一聊全新飞行家这款车的定位。那么首先在林肯整个的品牌里啊，它是一款全新的车型，它定位为大型的豪华 SUV。 那么其实这一个车型之前在林肯的整个的谱系里面是不存在的。那么这款车的出现呢，它就定位在了航海家和全新领航员之间的这么一款车啊，所以说它应该是代表着林肯全新的品牌的思路，全新的设计语言啊。那么既然是这样的一个定位，所以说它在市场上面向着竞争对手都有哪些呢？我们可以来看一看。那么有奔驰的 GLE 啊，宝马的 X5， 以及奥迪的 Q7， 甚至包括路虎的揽胜运动，其实都是跟全新的飞行家在同一个车型的这样的一个级别当中的。但是呢，他们的价格其实还略有不同。那么这一个呢，我们最后我们再聊。那么先来看全新的飞行家。那么首先从尺寸上来看，这款车的尺寸在同级别当中是比较有特点的啊。首先它的车长超过了5米啊，它的轴距超过了3米。其实从这个块头上来看啊，它这个尺寸还是不小的。那么但是它的车身的宽度应该是同级别当中最宽的，而且它的高度呢又比较低。其实从侧面来看，它整个的线条非常的修长，所以说它在同级别当中，我觉得它更像一个大尺寸的豪华 SUV 和 MPV 这样的一个结合体啊。我不知道镜头前的你看这款车啊，第一个视觉的感受是不是也跟我一样？刚才我们说了，全新的飞行家侧面给人这种视觉效果是非常修长的。那么而且呢，最主要它车身高度比较低。那么在车身高度比较低的情况下，我们这一次的试驾车是一款插电式混合动力的版本的飞行家，它还配备了空气悬架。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当这辆车停止的时候，它的车身悬架会自动的降低，真的是非常的低。然后配合这样的一个功能呢，全新的飞行家还配备了林肯全新的公营上宾的这样的一个功能。也就是说，当车主揣着智能钥匙走进飞行家的时候，这辆飞行家的悬架会自动降低，同时点亮车灯以及后视镜下方的这样的一个迎宾灯，给人营造出一种坐上宾的这样的一种非常尊贵的感觉。那么除了空气悬挂以外，那么飞行家插电式混合动力版本和汽油机的两个版本还有一些外观细微的一些差别，比如说侧翼子板上面的这个 Avigator 这个 logo， 插电式混合动力用的是这种蓝色的啊，这也是跟这种环保啊这种理念是比较相契合的颜色。同时呢，轮毂也采用了20寸的轮毂，然后在汽油车的版本上还是有19寸轮毂，这样可以选择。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它的车头的这样的一些细节。那么车头跟侧面一样啊，它的 logo 也是采用了这种蓝色的，而且它的中网也是跟汽油机的样式不太一样，用的是这种不同大小的这种亮点式的这种网格。那么我们再来说一说全新飞行家的大灯啊，它的功能性还是挺强的，它叫主动式光速大灯。那么它有两个最主要的功能，它可以通过风挡前面上面的摄像头，大家看到了吧？然后比如说夜晚驾驶的时候，当我们车辆转弯的时候，通过摄像头感知到车辆发生转弯的时候，它的光速大灯就会改变照射的范围。其实这就跟我们的这种转向辅助大灯其实功能差不多，但是它可以通过改变它的光速，然后增加我们要去的这个方向的范围的照射的光线，提供这样的一个行车的这样的一个保障。还有一个是比较智能的，就是说它可以通过车速来变化它的光速照射的位置。比如说当我们在夜晚高速行驶的时候，它的光速就会更多的集中在照向远方的位置，然后提供比较安全的这样的一个行车保障。当我们车速比较低的时候，它的光速就会提供一个比较广阔的这样的一个视线范围。
这就是它的大灯。然后我们再去看看它的车尾。那么全新菲尼亚的车尾也采用了我们在 Navigator 上可以看到的一种贯穿式的尾灯，其实这也是现在很多品牌都普遍采用的一个尾灯。其实飞行家的这个尾灯在夜晚的时候，在车尾你看到的时候，哎，这个样子还真的是非常好看。那么在功能性方面，全新飞行家也采用了感应式的尾门啊，用脚轻轻一扫，尾门就自动弹起。行李箱打开的时候，它的车尾也会自动的降低啊，方便提拿一些物品。然后我们再来看一看它的后备箱空间，因为这是一款七座的车型啊，在中国是标配七座的车型，所以说它的后备箱空间也是很多人比较关注的一点，尤其是当第三排座椅被使用的时候，它的后备箱空间的利用率有多少，其实是挺重要的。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这是一个黑色的标准的登机箱，我们现在把它横放在后备箱里面，可以看到还是有一定的富裕的空间。那么除了上面的这个空间以外，其实它的隔板的下方也有一个大概15厘米高的这样的一个储物格啊，方便放一些小件的物品。所以说当满载乘客出行的时候，它的行李箱的装载空间也是非常的实用的。当然了，如果说是五个人出行的时候啊，就可以把第三排座椅放倒，从而获得一个更大的这样的一个载物空间。那么还有一个细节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全新的飞行家的第三排座椅啊，也可以通过行李箱内侧后面的一个电动按钮进行一个电动的收放，上面是第三排右边，第三排左边，中间呢是一键放倒和一键收起，我们可以看一下。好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能获得一个比较更加宽大啊，更加平坦的这样的一个后备箱的空间，然后方便放一些大件的物品。但是呢，由于它的第二排座椅啊没有电动调节的功能，所以说没有办法进行一个第二排座椅的电动的放倒。好的呢，我们先来再看一看它的内饰。那么上车之前啊，咱们再来说一说全新飞行家的这个开门的方式啊，它有三种，除了传统的智能钥匙以外，那么林肯包括在福特车型上都会采用的这种密码锁式的这样的一个开门的方式，自动编辑好密码以后，就可以通过密码来解锁跟关闭车门。除了我们上述两种啊大家都知道的这种开门方式以外啊，在全新林肯飞行家上，林肯还首次推出了手机智能钥匙这样的一个功能。那么车主可以在四部不同的手机上来设置这辆车的智能钥匙，所以说作为林肯飞行家的车主，以后出门就可以不用再带着这个传统的车钥匙，只要带着一部手机啊，就可以开启车门，发动开走车辆。我想这也是跟竞争对手相比，林肯飞行家给车主的更多的便利性。好了，我们现在一起来上车。我不知道刚才大家有没有听清刚才的提示音。那么林肯为了让车主在车内能够感受到更加尊贵的这种乘坐体验，那么林肯邀请了底特律的交响乐团啊，专门为这辆车配了6种不同的交响乐啊，来作为这辆车的提示音，运用在了这辆车的25项功能当中，包括刚才我们听到的安全带未系提醒。那么它也分为几个级别，初级的和比较紧急体这样的一个提示，包括在它的主动安全配置上的一些提示音，也运用到了这样的一些交响乐的提示音。所以说从这一个小小的细节就能看出，林肯希望他们的车主能够在全新的飞行家上能够感受到这种尊贵感和优雅感。那么好，那我们再来说一说全新飞行家的整个内饰的设计。那么正如刚才我们提到的那个小的细节一样，其实坐入林肯飞行家的车内第一个感觉就是这辆车的内饰的设计非常的尊贵，
然后整个内饰的设计的样式，也是完全继承了林肯最新的这样的一个设计的思路。其实在全新的领航员的内饰上就能够感受到这一点。所以说也有人当看到飞行家的内饰效果图的时候，大家都说全新的飞行家是一个小号的领航员。其实它的内饰真的特别特别的像，然后它整个的视觉的视线是非常的好的。它的中控台压得比较低，又低又扁，营造出了一个非常开阔的车内的视线。那么它跟全新的领航员一样，也采用了这种分体式的中控台设计。上面的一条只留给了空调和多媒体屏幕的这样的一个位置。当然了，它的换挡机构也设置在这儿，也同样采用了这种钢琴式的换挡的机构。然后在下面的这一块的中控台扶手的位置，集成了空调、音响的这样的一个实体的控制的按键。如果说开车的时候手如果搭在比较宽大的中央扶手上，在调节空调和音响的时候，其实手基本上是不用抬起来的。当然了，这些功能也可以通过中间的这一块10.1英寸的触摸显示屏，以及方向盘上的这个多功能的操作按键进行控制。那么其实它的车内我特别喜欢这一块的设计。那么除了刚才我们提到的以外，其实坐在车里面你能够感觉到它的中控台的这个扶手区域特别的宽特别的宽，特别的美式。然后上面也有集成了不同功能的这样的一个储物空间。那么除了这里以外，其实它的分离式的这个中控台下部也有非常大的这样的一个储物空间，并且下面铺设了这种摩擦力比较大的这种塑胶的这种材质，防止物品在行车的时候有一些滑落。那么除了这一块区域以外，大家再看一看它的中央扶手里面也是暗藏玄机的。虽然说不是很深，但是整个的面积是比较大的。你可以看一看，一瓶水、两瓶水、三瓶水、四瓶水，还有一些小的物件，其实还没有放满整个扶手箱。所以说在实用性方面在这种营造出这种大的空间感方面，其实全新飞行家还是挺用心的。我觉得作为林肯的车主，有一点我觉得是非常令人羡慕的，就是它的座椅。林肯的座椅是非常讲究的，尤其是在一些豪华的车型上。那么全新的飞行家也配备了林肯最出色的座椅，在前排前排的主驾、副驾都有同样的座椅。那么我们这一辆是插电式混合动力高配车型，它就配备了30项可以调节的带按摩功能的座椅，无论是头部、背部、臀部，包括腿部以及侧面、肩部，都有可以调节的区域，并且有着非常柔软，并且角度非常合适的支撑性。然后整个座椅还带有加热及通风功能。其实我相信无论任何身材、任何性别的乘客坐在上面，都可以非常轻松地找到一个非常适合自己的，并且非常舒服并安全的乘坐的这样一个坐姿。所以说我觉得这也是作为林肯车主非常幸福并且令人羡慕的一点。好了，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全新飞行家的第二排，我相信这也是很多人非常关注的一点。那么全新的林肯飞行家其实它是有两种不同的座椅布局分别是6座版跟7座版。那我们之前呢在美国呢试驾过6座版车型，然后这一次最先进入到国内的都是7座版标配的都是7座版。那么中间呢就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不可移动的座椅。那么先来说一下最直观的第二排的一个感受。其实我觉得作为一个大型的豪华的 SUV， 它的第二排跟我们传统的认知的第二排的这种效果不太一样这个主要区别在哪儿呢？我们可能觉得像这种大型的 SUV， 我需要有一个特别奢侈的第二排空间甚至你可能在上面进行一个葛优瘫。但是
林肯作为一个美系的豪华品牌，在他们的设计师眼里啊，能够让车内三排座椅每一位乘客都能获得一个相对舒服的长时间乘坐使用的这样的一个车内，这就是我们看到的全新林肯飞行家车内空间设计的一个主要的思路。那再看一看细节，刚才我已经说过了，其实它的车内的第二排空间啊，并不是特别的奢侈，但是它的座椅依然比较柔软，而且配合它的全景的天窗，它的整个车内的空间感其实还是挺不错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空间下，如果说第三排座椅需要有乘客进入的话，哎，第二排座椅就可以通过手动调节向前调节15厘米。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一看它的第三排空间到底怎么样。那么为了参考刚才我们调节的座椅的这样一个空间，我们这一次呢从右边上车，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有一些细节啊，比如说第二排座椅它采用了可以电动收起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啊，那么按了一下按钮以后，它的第二排的椅背就会自动的靠前，然后这个时候你需要手动的将它座椅往前推，留出的这样的一个上车的空间。来，我们看一下。那么通过刚才我的上车动作啊，其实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上车的空间啊还算够用的。但是我觉得如果说是六座车型的话，可以通过中间比较宽敞平坦的这样的一个通道进入到第三排，可能会更加的方便啊，也更加的优雅一些。然后我们现在再串到它的右边来啊，因为这个座椅是向前15厘米的。哎，我把这个放倒，可以看到我的身材是1米85，我完全没有想到像我这样的一个身材能够坐到一款 SUV 的第三排。那么正如像刚才我说的那样，那么全新飞行家的三排座椅其实都是能够让乘客相对比较容易的坐进去。如果说是一个六座车型的话，我相信它的空间的这个舒适性会更加的出色一些。最后再补充一个小的细节啊，其实全新飞行家的第三排座椅的两个独立的座椅都配备了儿童安全座椅的卡扣。那么其实如果说一家五口甚至一家七口在出行的时候，完全可以把家里面的宝宝放在第三排。我相信这样的一个空间对于一个宝宝来说，应该是一个比较奢侈的这样一个空间。好了，那我们再来说一说全新林肯飞行家操控的一些感受。那么首先来说动力啊，它全系都配备了3.0V6双涡轮增压发动机啊，动力呢是335匹马力，最大扭矩是553匹啊，这是起步。而在插电式混合动力车型，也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试驾车，它的最大动力能够达到441匹啊，最大的扭矩能够突破800牛米啊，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它的百公里加速仅仅需要4秒。我想把它称为同级别最快的 SUV 应该没问题吧。而在日常驾驶的情况下，基本上油门轻轻一搭，它的动力就会非常清楚的爆发出来，并且随着你的持续加速，它的动力能够持续的得以输出。而这款车配备的这个10档自动变速器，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厉害，它能让整个的加速过程以及我们的巡航过程变得特别的平顺，特别的平稳。而且这款车还配备了一个非常聪明的自适应悬架系统，你可以把它叫做带道路预判功能的自适应悬架系统。那么这也是在汽油车的高配以及我们这款插电式混合动力车型上是一个标配的配置。那么这套自适应悬架配合空气弹簧，就能营造出一个非常平稳的车身姿态以及极为舒适的驾乘体验。那么它具体是怎么工作的呢？我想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当我前面的路况有一些坑洼不平的时候，那么飞行家车身上的12个传感器就会非常及时并准确的判断出来，同时将车辆的悬架变得偏硬一些，从而让车辆通过这种坑洼路况的时候，车身姿态更加的平稳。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这款车的后挡玻璃上方有一个摄像头，
它除了兼顾配合东方树大灯工作以外，它还可以实时的监测车辆前方5到15米这样距离范围之内的路况的变化。当它发现前方啊的路况有一些凸起，比如说有些井盖，或者是说我们常见的减速带的时候，它就可以迅速的通知电脑，让这辆车的悬架变得最软，从而让车辆通过前方颠簸的时候，车身依然的平稳。所以说，也正是由于这样出色的动力和聪明的悬架系统，让全新林肯飞行家有了极为舒适的驾乘的体验。所以说，我觉得林肯从飞行家开始，非常有必要，并且应该为自己树立起这样一个独特的驾乘感受。好的，那我们最后呢，再来对这款全新的林肯飞行家进行一个小小的总结。那么，其实从产品本身来看，这一款全新的飞行家有着非常独特的设计的这样一个思路。我们在它的身上可以看到美式的豪华、美式的尊贵感，以及美式独有的对空间的理解。那么结合这样的一个产品的特性，我们还要再加入一个至关重要的因素，也就是它的价格。它的厂家建议零售价是628,800到818,800。那么其实在这样的一个价格区间里，它做的最牛的是全系标配3.0V6双涡轮增压发动机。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定价的一个策略上，我们能够看出林肯是想用它的3.0V6双涡轮增压发动机去打竞争对手的 2.0T 发动机。那么这样也就造成了全新林肯飞行家拥有一个非常出色的性价比。那么我相信在同样的价格区间内，很多消费者更愿意选择大排量更先进的发动机的这样的一款产品。好的，以上就是这一次关于全新林肯飞行家的一个视频的分享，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